太可怕了，这不是游戏，这是一场真实事件。一列火车由于司机开车睡觉，迎面相撞的火车冲突，巨大的冲击力，场面惨不忍睹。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让我们一起回到1978年12月16日，陇海东线由西安开往徐州方向的368次旅客列车从西安缓缓驶出。驶出不久，司机以100公里每小时急速行驶着，一切正常不过。到了凌晨，漆黑夜晚，车内的旅客沉沉入睡，谁也没有意料到下一秒要发生什么。按运行图规定，368次列车会在杨庄站侧线停车6分钟，需要等待其他列车通过后才能行驶。而368次列车行驶到杨庄站，并没有按照规定停车，反而速度没有减速，像脱缰的野马一样以60公里冲进车站。一声巨响打破了宁静的夜晚，368次列车以60公里速度撞上从南宁至西宁的87次列车。87次列车被撞冲出了10多米远，后面的车厢第6、第7、第8、第9、第10车厢脱落，在铁轨之中像麻花一样弯曲，躺在铁路上。事故发生后，福建的村民、方圆几公里的村民陆陆续续都过来救援，团结一心实施救援。这场灾难带走中国同胞106人，伤亡人数325之多，重伤47人。这一滴滴鲜血和泪让我们时刻提醒着安全规则。人人有责，职工基础工作认知薄弱，不够敬业负责，领导工作不扎实、不深入、不到位，安全问题一定要放第一。坚守每一位在职的铁路工人，牢记坚守岗位的责任担当，让我们认识这场事故的教训。愿世上再无灾难。